独立山登山口樟脑寮车站起的。隧道旁步道整修，所以从旁边步道上来。独立山吊桥到了。中途还有贩卖部。我们之前是从这里上来的啦，是从这里上来啊。旁边那个。对啊。不能走。吃个爱玉冰，等待火车经过。火车是要爬去阿里山的嘛？啊，这是趟阿里山哦。这个是柠檬吗？爱玉店的老板很佛心，免费加冰加糖水。老板说奉天岩也在整修。到三角点再走回来。所以你觉得空中出去，他冲上去，那你还要好吃。有啊。我们决定先去三角点拍照。沿住铁路旁继续往前走。这里拍火车应该。三角点到了。
拍张照片记录一下。哦，这里如果火车来拍起来还会漂亮，从这里拍真最漂亮。这个地方，哎，这个觉得。 独立山车站再次等待火车到来。往左转了。要冷调啊！奉天岩整修，所以决定从阿坝泉返回。是什么？前往阿坝泉步道，沿途宛如仙境。是茶叶？不是，是茶花。那不是吧？哦，整个都是朦胧美。好美哦！对啊。 毛毛的，拢是熊啊，你要叫熊来啊！正常的。到达阿坝泉步道，沿途都是巨大的黑蚂蚁。当然，你可以有蚂蚁大军围殴。哇！哇！吓死人！你讲贵啊？那蚂蚁大军好围殴。恐怖哦！你该改卡落去哦。现在跟他。伊卡落拢看啊！你讲啥？要死人，密集恐惧症。阿拔泉。阿拔泉哦。我喜欢下面阿拔泉。阿拔泉。我第一件物件的。这条北行过。我看来这条步道可袂歹，比台中啊。听雨声落在安静的山林，看余晖映照远方。一路多翘。所以讲一路爬升啊，水中两度假一步骑。是不是？应该下去应该很快哦。躲进我眼睛，世界仿佛是一片小岛屿，晨曦悄然升起，不带声息，等飞鸟掠过。哇，很漂亮哎！不念起涟漪，等一束微光穿透了夜幕，照亮我不适合下坡啊，它适合爬坡，不适合下坡。微风吹来吧，你拢用石头来，挺爱粗啊。云层的倒影，这条步道看来是新的呢，足久的。对啊，啊，咱看这，也是这有个整修过。用种石头路就歹行。三福涌垫步整条步道，
个车底下，那个碰到有路的话，有登山队跟 boss 啊，走开，然后你快点走啊，不走然后没有路啊。遇见山友阿伯，叶欣介绍不到美景。前面道路用好几条出口去山口这样左转进去。风起无风的时候，天蓝雾，去那有风的远方遇见你。等微风吹来，把帆扇起，云层的大这个景很不错呢。对啊，对啊。小心一点哦。这里。这里第一次啊，对啊。3次。对啊。嗯。对啊，没关系，还有机会。蛮好走的啊，都有那个台阶啊，那个步道都很清楚。这里比较陡，对啊，这里比较陡，对啊，这里比较危险一点。喜欢上坡不喜欢下坡，我们也比较喜欢上坡，因为下坡膝盖比较会痛。对啊，但是比较不会喘。对啊，比较不会喘了。可是膝盖下山哦，下山上山。对啊。从这边上来。我应该会选择从这边上。对啊，因为这个爬，下坡比较伤膝盖。终于回到登山口长岛寮车站了。